大家好，我是陈茂萌。今天呢，我们和朋友们分享我们中医非常有名的一个食疗方。这个食疗方呢，相传是武则天。武则天呢，大家都知道，她登基的时候已经是67岁了，她去世的时候是82岁。因为她年龄比较大了，又有咳喘的老毛病稍微一受凉就容易咳喘。到了后来严重到不敢出门，一出门风一吹就容易咳喘。这些厨师也愁坏了。其中有一个厨师呢，然后就想着怎么能给他把身体调补一下。过去呢，他们有用虫草炖鸡的，这个厨师就想这个鸡是个发物，于是就改成了鸭子。他就把虫草炖鸭呢呈给了这个武则天。这武则天一看就大怒，他看到里边这些虫草一条一条的，他以为呢是别人要谋害他，就把他打入大牢里。那么另外一个厨师呢，他知道这个厨师是被冤枉的，于是呢他就想办法把这个虫草呢放到了鸭子嘴里，把它呢绑起来，这样呢看不见，炖了给武则天吃。很快呢一段时间下来，武则天的身体明显的好转，这个咳喘呢大大减轻。后来武则天呢才知道呢冤枉了那个厨师。那么不管这个故事的真假，虫草炖老鸭这是非常有名的我们中医的一个食疗的药方，对于一些咳喘的患者、哮喘或者说结核的患者非常好。那么现在呢，虫草的价格比较昂贵了一般说来呢，我们用上3-5根虫草即可。原方的时候过去的时候一般呢要用到10到14根虫草。现在虫草价格不菲，这个方子呢可以说呢一般的工薪阶层很难吃得起了。好，今天呢就和朋友们分享到这里。